醒了，感觉有没有好点啊？好多了。你怎么在这儿？不是你给我开的门吗？你可真行，人都不清醒了，还随便给人家开门呢。其实是官方联系不上你，他担心你，让我过来看看。幸亏我住得近，不然人烧傻了，人都还没来呢。幸好。不过话说，官方怎么还不到？哎。夏天的风催促着我们了解的幻想着腿麻了。啊。是就别再掠过。呼机官方到了，我去门口接他。哦，好。我可以问一下你在干嘛吗？你问得非常好。鉴于你还要独自生活半个月，今天这种事情以后发生的几率会非常大。以我对我奶奶的了解，她绝对会每天让我来看你一眼。我为了自己的身心健康，决定把你打包带回我家。啊，这是不是不太好啊？多麻烦奶奶呀！而且，听说你要去，我奶奶已经在家做了红烧肘子、油焖大虾、清蒸鲈鱼、五香牛肉，还包了饺子。等什么呀？走啊！你们家没有多余的地方啊？这不挺好的？我们俩都睡地上，还宽敞，他怎么滚也不会有危险。没想到你对他这么好啊，还特意借来家里照顾。啊，我是怕我奶奶念叨我，跟她一起睡我很勉强的，照顾病患我还嫌麻烦呢。不然呢？我先在外边接电话吧。对，按照目前的计划来看，我们还需要2周的时间才能回去。我今天……哎，对了，要是医院或者是病人家属打家里电话，你记得帮我们记一下，紧急的事情不能耽误。我知道了。好。不许动。你刚刚看起来特别有故事，不转过来的话，转过来就不是了。转过来是事故。怎么才过几十分钟又不开心了？连你都能看出来的事儿，偏偏他们看不出来。我经常怀疑，对于我爸妈来说，病人真的比我重要太多。知道吗？小的时候他们每天都加班，我闭眼之前是一个人，睁开眼了还是一个人。不开心的时候呢，就躲在家里的某个角落，想象着他们下班回来以后找不到我手忙脚乱的样子。可是当我睡一觉都醒了以后，他们都还没回来，所以我又只能抱着枕头再躺到床上去。到现在他们都不知道，我小时候跟他们玩过无数次的捉迷藏游戏。
因为他们从来都没有找到过，所以让我赢了一次又一次。我好想输一次。那我今天赢了呀，我找到你了呀。早说呀，我玩捉迷藏可拿手了。你有想玩就找我，不过我可不白玩，输了可是要请我吃零食的。你笑了，我是不是可以理解为托你的福，心情还可以。那就好。你这个人还是适合笑。哎呀，不早了，把牛奶喝完了，赶快睡啊！谢谢奶奶。谢谢奶奶。哎，一会儿睡觉的时候把被子盖好了啊，要不你就感冒了。你干嘛？你脸好红，你是不是伤没退？没有，没有，早就退了。那你脸也太红了，心跳加速，不正常，很不正常。我真没事，睡觉了啊。哎，不是外人，你跟我客气什么？你让我看看，你让我摸摸。哎呀，你往哪儿摸呀？睡了，别摸了，摸一下。别摸了，睡觉了。哎呀，别摸了。你发烧，摸一下。张罗让，你跟顾然认识这么久，到底是怎么忍受他的？阿让，我跟你说，官放他晚上打呼噜像放炮，你懂吗？要不是顾然还喘气儿，我真怀疑他变异了。他昨天晚上一脚把我踹出去，到现在我腰还是轻的。你赶紧过来降了他吧。我这大病初愈，阿让你都不来探探病吗？我一个人是真治不住他了，你赶紧过来救我吧。关奶奶做的锅包肉绝了，你快来尝尝。完了，一早上起来鼻子就堵了，不仅没暖气，连热水袋都是坏的，抱紧我的小毯子瑟瑟发抖。快数出2个，哼哼花嘿！快数出2个，哼哼花嘿！嘿！这什么呀？开门。什么嘛，连让让都学会恶作剧了。喂，让让。本来打算去官放家给顾然带点药，买多了，顺路就送过来了。哦，一南一北，不是反方向吗？让让，你这顺路顺的是你自己的心意吧？你家在官放家和药店中间，
啊，不用解释了，我懂。让让，我就喜欢你的口是心非。谁呀？不是吧？不是说过，阿让只是话少，人还是很可爱的。嗯，吃药。阿让，是你特意给我买的吗？治脑子用的。我不回去了。哦，那能不能松开我？说真的，从我5岁以后就再也没有跟别人一起睡过了。之前害怕的时候都是贴着墙睡，哪来那么多有安全感的时候？还有，你特意买的暖水袋特别暖和。原来当兵号的待遇这么好。别误会，我不小心买多了。哎呀，你们俩要是不怕着凉，我还怕被传染，那被子都盖不好。就你们这些学霸，也就学习好点，你照顾自己一趟。你能好哪儿去呀？啊？你以为昨天晚上你露大半个身子，天光姑娘帮你盖的？我体质好，不怕冻啊。我体质能比你差啊？嘎嚓！来，比他比什么比呀？这是。这是拉倒。我出去接个电话啊，我们改天再比。你们这么睡真的舒服吗？男生的友谊你不懂，我们从来不嫌弃对方。哎呀，果然，你都翻多少次身了？吵什么吵？快抢我被子！别吵我！给自己。我第一次发现生病原来是这么幸福的事情。让让给的热水袋，让让给的药，让让拎过的袋子，还有让让关心的赞美。让让，你是不是担心我担心的睡不着觉啊？药吃了吗？吃了，热水袋也很暖和。早点睡。我已经躺下了，你呢？我也马上睡。我记得周杰伦有一首歌叫《他的睫毛》。我上高中的时候，广播站经常在午休的时候放这首歌。我喜欢在中午的时候背单词。我的同桌喜欢趴在桌上睡午觉。每当我合上课本默背的时候，余光总能看到他长长的睫毛。不过后来我还是放弃了在中午背单词，因为效果太差，也不知道影响我的究竟是那首歌，还是别的什么。
直到我认识了一个词——悸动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过这样的感受？当某个人变得特殊的时候，连视线都会不由自主地跟着他。要不要这么准？就算是他简单的笑了一下，又或者是突然间的一个对视，都会被有心的人捕捉到，然后久久不能平静。在座的有些人应该有过类似的经历。对于这种感觉，既迷茫又新奇。其实呢，这些都是青春期的正常现象。我觉得他说一点都不对。你什么叫喜欢一个人应该是鬼鬼祟祟的呀？不，我觉得不可能。老师说的明明是小心翼翼。都差不多。反正要是我的话，喜欢一个人就应该轰轰烈烈的，让所有人都知道。你呢，阿让？我觉得你应该是那种鬼鬼祟祟的类型。你先认清你自己吧。呀，罕见啊！你竟然不买零食了？江江昨天斥巨资买了一个漂亮玻璃瓶，钱都花完了。没事，你吃我的。买玻璃瓶干嘛？秘密。对了，上次我竞赛奖金刚拿到，我请客，随便拿。够意思。你少拿点啊，那么能吃。果然，你真棒。那我就不客气啦。当然，这些好吃，你拿着。你知道垃圾食品吃多了以后，脸上会出现什么？笑容。今天你格外帅。是。走吧。走吧。他今天心情是不是太好了点？你看那个女生，啊，是挺好看的。我也觉得她发卡挺好看的。江家有个一模一样的，粉。不过我觉得江家倒是更可爱一点。哦，我的意思是，江家她脸盘子更大，戴着更合适。就是这样。走吧。哎，今天阳光真好。哎，你知道，刚吃下去，老师叫了，咱就全部收了。哎，苏太太，江家呢？哦，他去找千羽哥了，有重要的事情要做。啊。哎，那个，我想起来我作业忘拿了，回去拿一下啊。你们先走吧，不用等我。这个点儿应该没人了吧？千羽学长坐哪儿来着？A 着。王志。哎，嘿嘿，找到了。
怎么个忙呢？我不好意思啊，我就是来送个东西。顾然，哪有你这样的？大晚上吓人！我还想说你呢，哪有你这样的？大晚上在人家教室里偷偷摸摸、鬼鬼祟祟。谁鬼鬼祟祟了？江佳，你是不是傻呀？你送别人东西不写名字，那别人怎么知道谁送的？对我来说，东西送出去就行，知不知道又没有关系。胆子还有这么小的时候？切，你又没有喜欢的人，你懂什么呀？懒得跟你说。我怎么不懂？我也懒得跟你说。你确定钥匙落在教室了吗？有人，有人，有人！是的。找到了，幸好没掉在外面，我们快走吧。走。啊，还好没被看见。看什么呢？是懵了？谁懵了？我压根就没想躲起来，又没做什么坏事。那你脸怎么这么红啊？谁脸红啊？我这是蹭的，还不是怪你硬要躲起来。仔上次被人误会偷钱的事儿你忘了？我可不想引起不必要的误会。但我们俩如果这样躲着被发现的话，后果不是更严重吗？为什么？学校一直在抓早恋。切，谁那么想不开跟你早恋？哼！笨手笨脚的。因出国需要，千羽哥要出国了。咱们这堂课就到这儿了，一点掌声没有。好，哎呀，刷来点存在感呢，在你们这儿。哈，这节课啊，讲的主要是眼神。眼神这个事情不是一天两天能领悟的，大家回家一定要多多练习，总有一天你们也会像老师一样，双眼炯炯有神。啊，对了，那个你们的这个学长沈圈宇啊，他呀就马上就要出国了，大概还有1周的时间啊，大家要好好的珍惜。不是那个千羽学长要出国了啊？对，因为父母工作调动，没有办法才做的决定啊。对，我那其实不是从今天开始就要倒计时了？不是，你们一句话都不让我说呀！咱们班里边好像就多我，你们聊一聊啊，叙叙旧。虽然并没有认识大家太久，但还是很感谢大家能够加入话剧社这个集体。希望以后有机会看到大家登上更大的舞台，加油！
你昨天就知道了？去送星星的时候不小心看到了他为了出国准备的材料。怎么这么突然啊？仔仔，我决定了。决定什么？我没敢亲手把星星送给他，是因为我觉得时间还长着呢，大家可以慢慢了解对方。但现在没有时间了，我不想给自己抱有遗憾。所以，你想干嘛？你知道吗？人一生中会碰到2920万的人，这样一想，在16岁这年碰到你，应该是我为数不多的好运气。第一次见你的时候，你坐在草地上弹吉他，周围那么多人，我却一眼就看见了你。我开始不由自主地去靠近你，打听你的班级，了解你的喜好。我承认我是一个3分钟热度的人，可遇见了你，3分钟有了另一种定义。感觉怎么样？我还没写完。我觉得挺好的呀，但我也没写过告白信，我不知道是不是这么写的。不过你作文写的那么好，应该没问题的。真的，真的。而且你看，苏仔仔、江佳，你们数学作业交了吗？你们在抄作业？哦，对，我们还差1题就抄完了。好了好了，给你。这王楠走路怎么没声音啊？还好没被他看见。没事啊，你又没写名字。这倒也是。哎，仔仔，信在你那吧？我好像夹作业里了。我作业刚交了。这么多人，完了。没关系，你们老师拖延症很严重，应该不会这么快批改。中午午休再来。张路让，听说我们班和9班的数学卷子混在一起了，张老师说让我来帮你整理。不用了，快好了。没事，我帮你啊。苏仔仔错这么多题啊，这后面的大题几乎都不对啊。我觉得如果是你，应该也不希望不相干的人随便翻你的成绩吧。我说的是事实啊，他数学本来就不好，上次期中考试他连年级前100都没进。不算理综成绩，他在我们学校能够排前20。但是就算算上，我也能进前20啊。成绩不好还不让人说了。这平时作业都能错这么多，这是什么？我第一次见你的时候，你坐在草地上弹吉他，周围那么多人，我却一眼就看到了你。苏仔仔在给别人写情书呢，你认识这个弹吉他的？这是别人的隐私。因为是苏仔仔的，你才这么说吧？你要是不想帮忙，你可以回去。